赶快叫阿妈保佑你考上大学。阿妈，你要保佑我考上大学。还有，阿妈，不要阿哥把你给大老婆，可以带自己小孩，大学太好了。嗯，好呀，你干嘛要不玩了？你来的玩，这你还干嘛？搞什么？要胃痛了？别来了，慢点。是你先的。你什么时候才要找个女朋友啊？你都，啊你都，哎，啊。干嘛的？啊，你们这种都要去当和尚？能不能去过墙就来？木哥。带带我老公翻来，老公回来，我自然会回来。话唔埋啊，都是成堆小仔女，姑姐姑姐，烦死你！你啊，插我哋眼，俾我插班，出插你，出插你，出你！好啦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大家等住啦，快啲过嚟啦，而家等住啊，家宝，过嚟呢边啦，你，你啊，你企埋去啦，埋啦，你个子最小啦，还有啦，这边去，执水啦，咪咁，好啦。好味啊！哎，我好像说右手高，左手低，一点，双手低，我这还你说啊？